动十届，伊来到当地啊，提名一位已经有五届代表的经验，也是咱社区的理事长，咱潘顺良潘候选人。伫要邀请伊上台之前，我请请伊的干部先上台。来，鹿港阿元会，咱的许广东、许会长。鹿港后援会总干事刘秋福，刘总干事。啊，纪元总干事施宝席，施级总干事。执行总干事王维章。啊，庄维章副总干事。施建奇团长。啊，梁吴月楼副总干事。施一方服务处的秘书邱泰伟。当侯忠义服务处的秘书洪正杰，林措理里长徐炳熙，杨国虎，我们潘顺良也恳求。各位乡亲士大，咱鹿港若要继续进步、继续发展，请大家来支持，登记第三号，我是刘。